今天我要跟各位谈一个很普遍的问题，就是这个慢性咳嗽。我晓得在座有很多老先生、老太太咳了一辈子，对不对？早上起床第一件事就是到院子里去咳，吐一口浓痰出来才舒服。晚上躺下去，刚要睡着，喉咙一痒，又是一阵猛咳，咳到自己睡不着，旁边老伴也跟着遭殃，跟人家讲几句话就要停下来喘口气，咳几声，吃了多少止咳药、化痰药，跑了多少大医院，找了多少专家，最后呢没用，反反复复，就是断不了根。医院拍了片子，做了检查，最后给你一个结论，叫什么？老年慢性支气管炎，简称老慢支。讲的好像这个病跟了你就是理所当然，治不好了你就认命吧。我告诉你，这完全是胡说八道，是他们根本没找到病根，治错了方向，最后才给你安上一个治不好的帽子。你这样搞下去，吃到死都好不了。为什么？你听我讲，西医看到你肺里有痰，看到你气管发炎，他们就去治肺、治气管，给你用抗生素消炎，用化痰药把痰液稀释，用支气管扩张剂让你暂时舒服一点。这个叫什么？这叫头痛医头，脚痛医脚。我问你一个最简单的道理，你家墙壁发霉了，渗水了，你光是在那里刮墙皮，用吹风机吹有用吗？你今天刮前进了，过几天是不是又长出来了？对不对？因为你地下室那个漏水的水管根本没去修嘛，你光在墙壁上下功夫，你把墙刮穿了，它还是照样发霉。西医用的那些化痰药是什么东西？说穿了就是强力的抽水机，硬是把你的肺里面的水、里面的痰液给它抽掉。可是制造这些水、这些痰的那个工厂还在24小时日夜赶工啊！你前面抽，它后面生产，你抽水的速度永远赶不上它生产的速度，结果搞到最后，肺里面的津液被你抽乾了，肺变得越来越燥，越来越虚弱。可是那个痰呢，还是源源不断的冒出来，这就是标准的一个实症，活生生被制成了虚实夹杂的坏症，越治越糟糕，越治越难。好，你们都被骗了啊！真正的问题根本就不在你的肺。你记住，今天你来听我讲课，就要记住这一句：中医里面的金科玉律，这是我们老祖宗传下来千古不变的真理，叫做脾胃生痰之源，肺胃助痰之器。你听懂了没有？这句话什么意思？我用大白话讲给你听。你的肺它根本就不会自己生产痰，它就是一个仓库，一个装痰的罐子。而那个源源不断在生产痰的工厂是谁？是你的脾，是你的脾胃。中医讲脾主运化。什么叫运化？就是把你每天吃进肚子里的东西经过消化吸收，把好的有营养的精华变成我们的气血送到全身去，把那些坏的没用的垃圾废水变成大小便给你排出去，这是一个正常的流程，对不对？那如果你的脾虚了，脾阳不足了，它这个运化的功能就下降了，好像一个工厂的马达没力了，运输带转不动了，那吃进来的水谷精微，尤其那些水湿，它就没有办法正常的运送排泄出去，这些排不出去的垃圾水停在身体里面，慢慢的堆积，就变成了中医讲的湿。湿气久了，好像一滩死水放久了会变粘稠一样，它就凝结成了有形的痰。这个痰一旦在脾胃这个工厂里生产出来了，它要去哪里？它不会乖乖待在肚子里，因为土能生金，脾属土，肺属金，脾土是肺经的妈妈，这个妈妈自己家里生产了太多垃圾，没地方放，怎么办？就往自己儿子家里送。所以这个痰湿就顺着经络源源不断的往上送到肺这个仓库里面去储存起来，肺的容量是有限的仓库装满了，它就要往外清，所以你就开始咳嗽，开始吐痰。你说你光吃止咳化痰药，等于是什么？等于是拼命的在倒那个罐子里的水，可你下面那个生产水的工厂还在漏夜赶工。我问你，这个水你倒得完吗？黄帝内经里面讲得非常清楚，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独肺也。
这句话在2000多年前就告诉我们了，造成咳嗽的原因有很多，五脏六腑不协调都可能，绝对不是只有肺本身的问题。这个脾虚生痰导致的咳嗽，可以说是临床上最常见的一种。你把这个源头脾胃给它顾好了，把那个生产痰的工厂给它关掉了，还需要去吃什么化痰药吗？根本就不需要了嘛。那你一定会问，好端端的我的脾是怎么虚掉的？我告诉你，绝大多数都是你自己一口一口把它吃坏的。你回想一下你自己的生活习惯，是不是特别喜欢喝冰水，吃冷饮，早上起来一杯冰牛奶，中午吃饭配一杯冰红茶，晚上再来一碗冰淇淋？我告诉你，脾胃属土，喜燥恶湿，它的运作是需要温度的，需要阳气的。你一杯冰水灌下去，就好像一盆冷水浇在烧得正旺的灶火上，那个火呲一下，当场就给你浇熄一半，脾阳一伤，运化水湿的能力立刻下降，痰就来了。还有，是不是特别喜欢吃甜的？蛋糕、面包、饼前、含糖饮料。中医讲，肝令人满，甜的东西吃多了，最容易碍胃，阻碍脾胃的气机，助湿生痰。还有那些油炸的、肥腻的、不好消化的东西，同样会增加脾胃的负担岛，致湿气内生。这些东西就是制造痰湿的原料，你不把原料断掉，光在那边清理成品有什么用？我以前在美国的时候碰过一个老先生，70多岁，从越南过来的华侨，他咳了将近20年，咳到什么程度？整个人瘦得跟竹竿一样，脸色是苍白的，还带一点点淡淡的黄色，没有光泽。这个在中医望诊里面就叫做萎黄，是标准的脾土虚弱、气血生化无源的颜色。他走路都没力气，讲2句话就要咳半天，那个痰吐出来是白色的，很清晰，像口水一样，量非常多。他儿子带他来看我，把他过去在美国看西医的所有病例报告厚厚一大叠全部搬到我桌上，我连翻都没翻。我说你把这个收起来，这个对我来说没有用。我只问他3个问题。我问他，老先生，你是不是痰很多，而且是白色的稀稀的泡沫痰？他眼睛一亮，猛点头。我又问，你是不是大便常常不成形，黏黏糊糊的，粘在马桶上从不前进？他儿子在旁边抢着说，对对对，就是这样，每次都要用刷子刷半天。我再问，你是不是觉得四肢很沉重，好像绑了沙袋一样？吃完饭就特别想睡觉，完全提不起精神。老先生有气无力地说，是啊，大夫，你怎么都知道？我说，这就对了吗？舌头伸出来我看一下。他舌头一伸，舌体胖大，两边还有牙齿的印子，舌苔是白白的、厚厚的、水滑水滑的。我告诉他儿子，你父亲这个病根本就不在肺，100%是脾虚湿盛，西医给他用了20年的抗生素、类固醇，方向完全搞错了，再搞下去人都要被搞垮了。我没给他开什么苦的要命的汤药，我说你回去就做2件事。第一，从今天开始，所有从冰箱里直接拿出来的东西不准碰，一口都不行。所有甜点、面包、油炸的、糯米做的这些湿气重的东西全部给我戒掉。第二，我给他一个非常简单的食疗方，我说你回去就用这个方子煮粥，给你父亲当早餐吃。就这样，他回去严格执行了2个礼拜，2个礼拜以后回来复诊，我一看人都不一样了，脸色开始有一点点红润，讲话声音也响亮了。他说他咳嗽的次数少了7、8成，痰也少了非常多，最重要的是他晚上可以一觉睡到天亮了。他说他这辈子从来没有想过咳嗽可以这么简单就好转。那个老先生吃的方子今天我也教给诸位，这个不是药，是食物，你放心去吃，百利而无一害。这个方子我们可以把它看作是四神汤的一个简化版，专门用来健脾祛湿、化痰止咳，力量非常地温和而有效。你就去中药房准备4样东西：淮山药、
茯苓、薏仁、陈皮。为什么是这4样？你听我讲这里面的道理。山药最好是用那个河南的淮山药，它色白入肺，味甘入脾，它是唯一能够脾肺双补的良药。它一方面把你的脾胃之气补起来，增强运化能力，这是治本；另一方面，它能补益肺气，让你的肺更有力量把痰咳出去。这就是方子里的君药，是主力部。对，再来是茯苓，这个药很特别，它长在松树的根部，是吸收松树的精华而生。它的主要作用就是利水渗湿，它能把身体里面多余的湿气、痰饮通过小便把它排出去。但是它的药性非常平和，利水而不伤正气。这是臣药，是辅助君药的大将。薏仁也是健脾祛湿的猛将，生薏仁清热利湿的效果强，炒过的薏仁健脾止泻的效果好。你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选用，或者一半一半也可以。最后一样，最关键的是陈皮，就是放了很久的橘子皮，记住越陈越好，3年以上的才叫陈皮。为什么要加这个？因为山药、薏仁都是有点之力的，容易堵住气机。陈皮辛香走窜，能够理气化痰，还能行脾开胃，它就像一个交通警察，疏通道路，让整个方子的药力能够顺利运转起来，不让那些补药逆住你。这是佐使的角色。你看，山药补气，茯苓、薏仁祛湿，陈皮理气化痰，补中有泻，动静结合，整个方子配伍的非常完美，好不好？这4样东西你等比例去抓，比如说各抓30克，最好的方法是把它们全部打成细粉，每天早上挖2-3勺，用开水冲成糊糊吃，又方便又好吸收。如果你不方便打粉，那就直接用这4样东西来煮粥喝，煮水当茶喝，效果也非常好。你连续喝到你觉得痰变少了，大便成型了，精神变好了，就代表你的脾胃功能在恢复了，这就够了。光吃这个还不够，我再给你立下3个铁律，你必须要像圣旨一样去遵守，否则神仙也救不了你。第一，忌口，所有生冷寒凉、甜腻油炸的东西，从今天起全部从你的生命中消失。我不管你有多想吃，一口都不行。这些东西就是制造痰湿的原料，你不把原料的供应链切断，你这个工厂永远不可能停工。第二，要动，脾主四肢，你不动，四肢的气血就不流通，脾胃功能怎么可能好？不要老是坐着躺着，吃完饭不要马上坐下，出去散散步，晒晒太阳，让身体的阳气振奋起来，阳气足了，湿气就好像地上的水被太阳晒乾一样，自然而然就蒸发掉了。第三，不要忧思过度，中医讲湿伤脾，你一天到晚想东想西，钻牛角尖，为子女、为孙子、为一些鸡毛蒜皮的小事烦恼，你的脾胃功能一定会受到影响，气机都郁结住了，还谈什么运化？心要放宽一点，好不好？儿孙自有儿孙福嘛。所以诸位，你今天听懂了没有？所有慢性的痰多的、反复发作的咳嗽，病根不在肺，在你的脾，治咳先治脾，治痰先健脾。你把脾胃这个生痰之源给它调理好了，把漏水的水管给它修好了，肺里面那个助痰之气的存或咳前进了，自然就天下太平，永不再犯。真正的健康是掌握在你自己手上的，不是靠医生给你开的那些五颜六色的药片，而是靠你每天吃什么、喝什么、做什么来决定的。我今天把这个千古不变的真理告诉你了，回家的路也指给你了，走不走、做不做就看你自己了。